那么第一个症状就是主症是咳逆嗳气，短气不得卧。咳逆嗳气就是咳嗽，气上逆，因为气上逆而使到病人产生气喘。咳嗽、气喘不得平卧，以积而息，就是因为膈间呢有水饮停留了，那么肺呢就失去了先降的功能了。肺气不降，那么水液也不降，那它不降，它就要怎么样啊？就要反逆，反逆。所以呢，这个一躺下去以后，那么水气呢它就上逆了，就会出现咳嗽、气喘的就加重，甚至呼吸不来，呼吸困难啊。所以呢，凡是病人有产生，特别是夜间睡到半夜，突然之间感到胸闷、气喘，要马上坐起来的，有2种病最常见的，一种是支气管哮喘，一种呢是左心的功能衰竭，左心衰。左心衰它会影响到小神环，是吧？小神环这个积水，血液这个不畅，这些就是我们中医所讲的水饮停留在膈间的症状啊。所以凡是有这种情况出现的，你要考虑要么就哮喘，要么就是左心衰竭，引起呢这个水液不能够正常的排泄啊，以积而息。短气就是气机不利了，他不喘的时候就是短气，呼吸很急促，喘的时候就气喘呼呼啊，呼吸不来，这个是他的主症。除了这个主症以外，还有一个症状，奇形如肿。奇形如肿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指病人的脸上浮肿。那么因为原文呢就写到这个如肿2个字，所以注家呢就有2种不同的看法。一种呢认为这个奇形如肿是脸上看上去呢很肿浮肿，一种注家认为它不是肿，是什么呢？气，由于肺气不能够宣发，不能肃降，那么留滞在这个体表，造成气机的，造成的好像很肿。另外一种注家呢认为是水肿。这些注家不是没有根据，他们也有临床经验啊。究竟是气肿还是水肿呢？我认为2种都有可能啊，因为气行则水行，气停则水聚。如果它是偏重于气肿的，那就气机不行。有的人是出现水肿的，就可能是时间长了啊，变成了水液也停留了，气停的水聚啊。那么同学们怎么鉴别啊？究竟这个病人是不是水肿？怎么鉴别？对了，如果按下去是随手而起的，那是气肿；凹陷不起的水肿，就很简单。那么这2种情况都可以，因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水饮停留在胸膈间呢，它影响到这个肺气，肺气不能下行，不能下行就上逆，
一方面出现气喘，第二个方面出现脸上气肿，暗之随手而起的。那么有的人他不是气肿，他真的有肿的，那就是水了，因为气停这水聚，是吧？所以他就是出现水肿了。所以这两种情况都有的，啊，这个是汁饮啊停留在膈间所产生的病变。那么下面呢还会讲到这个水饮停留在膈间还有胃脘部症状的，那么就到下面才讲了。这个是湿饮的主症，湿饮停留在不同的部位所产生不同的症状，所以去除水饮呢是很重要的啊。那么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得在辩证的时候还得注意病人的脉象。第12条的下段他就讲到病人的脉象，脉双弦者就寒也，皆大笑后散息；脉偏弦者就隐也。这段原文呢，它主要是指出这个痰饮病的主要脉象是什么呢？偏弦。什么叫做偏弦？注家有两种看法，一种认为呢是一个手的寸关侧弦接弦，叫做偏弦；一种认为呢是一个手的某一个部位或者是某两个部位出现呢弦脉的，那么这个就叫做偏弦了啊，偏弦了。那么临床所见呢，多数是出现在某个部位寸或者是寸关啊，或者是关侧这些部位出现弦脉的，那就是饮邪停留在局部的表现。如果是两个手都弦的，那原文讲到它就不是痰饮病的主要脉象了，是属于全身性的虚寒症。虚寒症。那么为什么痰饮病弦脉，痰饮病的主脉它是弦呢？弦脉主什么病呢？我们在中医里面都是讲肝病，可是在这里呢，因为弦紧脉有时候是确实很难区别的啊，它两者产生的机理是一样的，脉象刚直紧急啊，都是有寒的表现。因为引为阴邪，弦就为阴脉啊，有寒，寒主收引，所以病人的脉象可以出现弦脉。第二呢，水饮、痰饮，因为引为阴邪，弦为阴脉，所以呢，痰饮病可以出现弦脉。那为什么会偏弦呢？偏弦在某一个部位或者是两个部位出现弦脉呢？说明什么问题呢？水饮停留在局部，是吧？它不是全身的，所以脉偏弦者隐也，这是它的主脉。双弦两个手的寸关侧都是弦的，那是全身的虚寒症啊，就不是痰饮病的主脉，所以它的主脉是这个。那么下面的19条呢，脉浮而细滑，伤饮。浮而细滑，弦脉是它的主脉，那么它的变脉呢，可以出现呢浮细而滑的脉象，都是水实停留
引起的。所以它第二种表现就是佛系而滑。那么什么情况下才会出现佛系而滑呢？水饮偏移在哪里啊？肌表。水饮停留在肌表，特别是它兼有外感风寒的时候，刚才讲的，当汗出而不汗出，为什么会不汗出？当它有外感风寒，所以它是可以用大小青浓汤的，出现佛系而滑，是吧？这个是它的变脉，伤饮。还有呢，第13条和第14条就是辨证四饮的脉证里面，肺饮不咸，但苦喘短气。可以不咸的哦，不一定所有100%的人都咸脉哦，这个人他就不咸，只有短气。还有呢，这个知饮着喘而不得卧，加短气，其脉平也。还有一个正常的，它脉象是正常的。这种脉象的出现，多数什么情况下会出现呢？痰饮病的初期。就是它不是这个很长时间的，它没有完全的影响到人体的气血的通行的时候，它出现的脉象是平的。或者是呢，痰饮病病情很轻的时候，不发作的时候，会出现平脉，苦喘短气，它只是出现一些短气，它没有气喘，没有咳嗽吐痰，它的脉象可以不咸，可以是平脉，这个是它的变脉。那么这个是痰饮病的脉象。同时呢，条文还指出，这个苦喘短气，一个短气，一个气喘，也是痰饮病的脉象。那么咸饮这个知饮里面已经讲到，是吧？肯定以其短气不得卧，这些都是这个就是四饮的主症。下面呢就要讲到一个四饮的水在五脏。水在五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由于这个痰饮它停留在局部，影响到某一个脏腑的功能的时候，它会出现如下这些症状。比如原文讲的水在心，心下兼浊，短气恶水不易饮。水在心，出现了心下兼浊，就是心下在哪个部位呢？胃脘部。胃脘部出现了胀满，兼浊就是胀得很胀几乎按下去呢都很硬，有一点硬的感觉。其实它是水饮停留胃脘，阻碍气机，产生气滞，饮停气滞的表现心下兼浊，心下悸，就是胃脘部有跳动感，也可以呢出现心悸。当水饮临心的时候，它出现心悸；它不临心停留在胃脘，就出现胃脘部跳动这个是心水。水在胃，短气不宜饮。如果它在胃，那么他病人呢可以出现呢短气，不宜饮。短气是水饮这个重症还是轻症轻症，轻症甚者则忌，危者短气，是吧？
短气就说明呢水饮停留在胃脘，但是胃呢它是一个传到水谷的，除了输纳水谷以外，它可以传到肠，是吧？所以呢，在胃脘的水一般来说它不会很明显，不会很重，所以出现轻微的水饮停留，出现短气，不宜饮，不想喝水，口干，但是不想喝水。为什么会口干啊？怎么样啊？津液不能够输布津液，上存于口，出现了口渴。所以千万不要把病人的口渴当作是阴虚、津液不足啊，这样呢就会你用了过多那些养阴的药。爱脾爱胃，它不单出现这个口渴的症状不好，反而会加重。那这种情况下，你得考虑了，你是不是用药用错，病机有没有判断错？啊，它是脾胃虚弱，输布津液的功能失职引起的，所以误水不宜饮。水在肺，吐涎沫。宜饮水，为什么会吐涎沫呢？因为水饮停留在胸膈，影响到肺，是吧？输布津液包括它的宣发功能和肃降的功能，那么水液就会停留在肺，就出现吐涎沫。它也可以出现口渴，但是它口渴想饮的哦，饮下去以后。有的人感到很舒服的哦，它也是因为肺呢输布津液功能失职，它的宣发水液的宣发包括两个嘛，肺脾上出来的水，它要肃降，它要宣发，包括宣发到哪里呢？熏肤、冲身、折毛，包括将水液输送到口里面。眼睛啊、五官这些津液都由肺来输布，现在它的输布功能失职了，水液不能够输布，所以就会产生口渴、口干的现象。因为它不在胃不在脾，所以他这个病人呢想喝水了，喝了以后舒服的，是吧？如果喝了以后不舒服的，说明他是脾胃不好，是吧？如果他喝下去是舒服的，说明这个病位是在肺，不在脾啊。第四个呢，水在脾，少气身重。少气就是走路的时候气喘，少气。所以你们要问诊的时候，要问病人，你有没有短气啊？短气它是传染病的一个表现哦。啊，你问他，你上楼梯还有走快一点路有什么感觉？如果有感觉的病人，他说：“医生，我上到2楼就感到气喘。”啊，有的人他说：“我上到2楼呢，就在那里停一下，才能够继续上。”啊，上2层楼又要停一下，这个呢，就是实际上是什么呢？少气，不够气。你们这个西劳病篇学过了吧？西劳病篇这个有一条原文是讲：其人急行，则喘咳。急行是什么？走快一点，叫他跑一下步，啊，他就感到气喘呼呼的，那个是少气。啊，因为水在脾。脾是有中气的，是吧？这个中气影响到脾胃本来就虚弱，就加上有水饮的停留呢，就产生一个中气不足
还有呢身重，水液流于四肢，就会感到身体很沉重，这个是脾水。肝水，血下支满，气而痛，血下胀满，气喘，打喷嚏、咳嗽，就会使到血下疼痛加重，这个是肝水。肝水，那么实际上，这个肝水可以归到四淫里面的哪一个？哪一个淫啊？咸淫。对了，实际上就是咸淫水在肾水其下济，如果肾这个周围水液的停留长间有水液的停留过多，那么它就会产生这个脐下跳动感，跳动，叫做脐下悸，它叫做肾水。那么实际上这个水停留在哪里啊？胃肠间。对了，是属于四淫的哪一个？狭义痰饮，是吧？狭义痰饮。这个呢，脾水呢，停留在哪里啊？也是狭义痰饮，是吧？肺水呢，滋饮。这个胃水呢，也是狭义痰饮。实际上，心水、胃水、脾水都是肾水，都是狭义痰饮病。还有一个呢，就是流饮和浮饮。流饮和浮饮呢，第一个是第8条，夫心下有流饮，其人拜寒冷如长大。流饮，什么叫做流饮和浮饮呢？流饮和浮饮都是指呢痰饮停留在局部，不过他的病情呢顽固，病程很长，很顽固的病叫做流饮和浮饮。所以流饮呢是指饮血流而不去，浮饮呢是指水饮呢潜伏，潜伏不出，难出。你看有的哮喘病人，他一发就是30、40年。以前跟我们上内科的一个钟耀辉教授，他发病已经40、50年了，哮喘。每到冬天就哮喘，活到86岁，他告诉我们，我们有时问他，我说钟老，你平时哮喘的时候，你多是用什么方？他说最好你就辨证论治。我说你比较多用的是什么？他说最多用的是苓桂猪肝汤和小青龙汤。如果有外感的时候，他就用小青龙汤。平时痰多、气喘，他没有外感，就是天气一变化，他的哮喘会发作的时候，他用苓桂猪肝汤，效果很好。他说效果很好。所以呢，这个饮血呢是比较长的，浮饮呢就潜伏不出的。
不容易去除的这个流饮和浮饮，就并不是说除了湿饮以外又还有一个流饮和浮饮，不是，它主要是指时间长顽固不化啊，花岗岩头脑顽固不化，要反复治疗的，这个就叫做流饮和浮饮。那么夫心下有流饮，其人背很冷如长大。心下又是哪里呢？又是胃脘了，是吧？饮邪停留在心下，就是胃脘部的地方。那么除了胀满、呕吐这些症状以外呢，还有的人呢会出现背很冷，如掌大，就是一个手掌那么大，它不是整个背部都怕冷，就是说它比较局限。为什么呢？因为饮邪停留在胃脘呢，它会阻碍阳气的通行。我们知道后面呢，它有脾腧，也有胃腧，两个穴位是吧？正常情况下，它血气通行，这里不会感到有怕冷。如果它有饮邪停留，影响到阳气通行，胃阳、脾阳不通，它就不能够温暖经脉，那么就会出现这个相应的穴位部位的这些周围呢，都会产生怕冷的症状。所以这个也是痰饮病的一个表现。前2年呢，我跟一个研究生班在那边课时上课，有一个香港来读研究生的两夫妇，都50多岁了，他来读我们的研究生。我讲完这个病以后，那个女的她就来，她说：“老师，你刚才讲的背很冷如长大，我就有。”他说：“你能不能给我看？”他说：“我经常晚上呢要咳嗽，还有咽喉发痒，咳出来的痰呢白色的，有时候还会打喷嚏。我一看他的舌头呢，舌淡红胖，苔是白腻，脉是细弱，饮食有时好，有时不好，大便也是有时溏，有时不溏。”我说：“你呢是一个脾胃虚弱，水饮停留，然后呢，我说你最近呢可能受到风邪的侵袭。为什么呢？”他说：“老师，为什么你说我有风呢？”我说：“第一，你有时候会打喷嚏；第二呢，你这个每次都会出现咽喉发痒的现象。所以我说你脾虚兼感风寒，水饮停留。用什么方好呢？我用生疏饮。生疏饮，人参就是党参、苏叶、陈皮、半夏、茯苓，还有呢，这个他有时候大便不好，所以我用了一个厚朴啊，还有这个来福子。我开4剂给他，第2个星期我又去上课。但老师，我吃了你的药以后，效果很好。一个呢，咽喉不痒了，晚上咳嗽明显减轻了，现在还有一点点。啊，他说背部很冷的现象，吃了3剂药以后就感觉到
温暖了，不发冷。所以呢，这个被很冷如长大，也是饮血停留未完的一个表现。不过，同学们要注意呢，饮血一久，看看它有没有化热的现象。如果它痰多，但是呢咳痰不爽，或者咳出来的痰呢是浓稠的，那说明这个人饮血呢有一点化热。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健脾，是吧？有气息的一气，那个化痰还要适当的清热，用这个加一个黄芩、半夏、瓜蒌同用，是什么方法？小陷熊汤。对。那么第9条呢是讲流饮者，血下痛饮厥盆，咳嗽则忌宜。他讲明发病的部位是在血下，那么这个血下部位有饮血停留，我们可以归到哪一个湿饮范围内呢？归到咸饮的范围。那么咸饮就是咳嗽、咳唾、饮痛。第10条呢，胸中有流饮，其人短气而咳，四肢力竭痛，脉沉者有流饮。那么这条呢，第10条也是补充说明滋饮、易饮的滋饮易饮的症状。那有的滋饮或者是易饮呢，一个尤其是滋饮呢，它可以出现呢这个短气而咳。平时痰饮不发作的时候，出现呢呼吸短促。为什么平时会出现短气而不是气喘呢？是因为饮血呢比较轻微啊，盛者则忌，微者呢短气。所以饮血轻微的时候，只是表现出呼吸短促、呼吸不利，那个是肺气不利引起的啊。还有呢，有可能会出现口渴，因为滋饮是饮血停留在膈间，影响到肺的宣发和肃降功能。那么它的宣发功能、生津的功能肺气、输布津液的功能如果失调的话呢，就会引起口渴了。这个是一种表现。另外一种呢，这个有可能有部分的滋饮呢会出现四肢肿。上一节我讲滋饮的时候，曾经讲过滋饮里面有一个主症，克力以息，短气不得卧，其形如肿。对，所以滋饮呢，它是可以出现头面四肢都有浮肿的那么当饮血溢于四肢的时候，你可以说它是属于滋饮也可以，也可以说它是属于易饮也可以，是吧？饮水流心归于四肢，当汗出而不汗出，身体疼重
谓之之饮。重，它现在是种，种这个肯定带有重啊，所以它也是属于一饮的范畴。当出现四肢浮肿的时候啊，所以这两种症状可以呢，由于因风而致水的引起的，因为四肢肿呢，它可以是风水的一个表现，是吧？风水是因风致水，因为感受风邪以后，引起呢四肢面目浮肿的啊，所以关键就是一个风邪在作怪，这个可以因风致水的。那么这个短气和口渴，你说外感有没有，会不会出现短气口渴的？外感其实也可以啊，也可以出现短气口渴，尤其是外感风热的时候，咳嗽、短气、口干、口渴。所以这三个症状呢，可以是外感风邪引发的，也可以呢是水饮停留在胸膈，或者是停留在四肢引起的。那么这个病人究竟他是外感呢，还是痰饮引起的呢？张仲景告诉我们怎么区别呢？脉沉者，如果它是外感风热引发的，它必然有恶风、发热、脉浮缩或者浮缓，是吧？有这些症状。它现在没有出现脉沉，一个是脉浮，一个是脉沉。沉则主水，脉在诸沉，当之有水，身体肿重。那个是水气病，脉沉的，它是主里病上，它不是表病啊，是因为肺、脾、肾三焦功能失之，引起水液停留而产生的。所以呢，张仲景在这里呢就告诉我们，如果像这种情况，四肢又浮肿又短气又口渴的，不要误认为是外感疾病。如果按照他的脉是沉的，肯定是脾胃的问题。脾胃虚弱，水饮这个水湿呢运化失之引起的啊，是滋饮和溢饮的表现。这个呢就叫我们呢这个根据脉象来去判断这个病究竟是表症还是里症。最后一个第11条，各上病痰，满喘咳唾，乏则寒热，背痛腰疼，目力自出，其人整整身论机，必有伏饮。这条原文它是补充说明滋饮的，因为它第一句话就讲明了膈上病痰，膈上病痰。引起膈上有痰的当然是指滋饮了，是吧？那么它有什么症状呢？满就是胸部胀满，气喘、咳嗽、吐痰，满喘咳吐4个字就代表了4个症状啊。乏则寒热，
背痛腰疼。他说这个满喘咳吐，如果它发作的时候，还会出现呢寒热的症状。也就是说，它发作的时候气喘咳嗽吐痰加重了，同时兼有恶寒乏热。那这种情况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知音是什么原因引起它发作的？当然是不是因外感啊？有一分恶寒，就有一分表症。所以这个病人他之所以气喘咳嗽会发作，同时又兼有恶寒乏热的，肯定他有外感引动这个里面的痰饮发作，所以这个时候会出现恶寒乏热的症状，乏则寒热，背痛腰疼，背痛腰疼，同时还会出现腰背痛，平时没有的，是不是肾虚了？不是，是什么原因？外感。对了，仍然是外感，因为足太阳膀胱经怎么样啊？经过背部、腰部，在脊椎的两旁，是吧？从头走足啊，三阳经从头走足啊，所以现在有外邪闭阻肌表，太阳经经枢不利，所以背痛腰疼，还会目力自出，流眼泪，甚至有的人打喷嚏都可以的啊，寒乏热恶寒。所以这个呢是一个指引啊，由外邪所引发的啊。其人整整身应剧，就是呢有时候呢病人会感到啊全身震颤，发作的时候，尤其是咳嗽咳痰不出来的时候，这个肌肉会震颤，这个都是因为风和水啊，整身论剧是由于风和水导致的，就是肌肉跳动，或者是有点不由自主的这个震颤，这些都是因风和水引起的，所以它是一个伏引。这种病人呢是经常时间很长的了，一遇到像这个现在的季节，秋冬季节，天气一转凉了，很容易就感冒，引起他哮喘发作啊。那么这个如果他是恶寒、无汗、头痛又咳嗽、吐痰，痰是清白的，又气喘，那么这个是什么症啊？表寒里呢，里饮症，应该有什么方法？小柴胡汤，这个小青龙汤啊，小青龙汤。我们病区上个星期六就收了一个汕头来的男的，70岁，就是因为咳嗽气喘1个多月搞不定，他就来看中医啊，看中医就门诊医生把他收进来了。收进来以后一问，恶寒、乏热、头痛、少汗，还有呢最重要的是咳嗽。汕头这个根据 X 光诊断，他是这个肺气肿合并感染啊，咳出来的痰是清白的，口不咳，胸满，不能平卧，他要用枕头垫高了才能够睡，要不然他就不能平卧的。所以它是一个表寒里忍症。所以当时呢收进来以后，我们值班的
这个医生呢，一看表寒里饮症，他就用了小柴胡汤。到小青龙汤，到昨天我去查房的时候，他说吃了昨天的前天的药以后，这2天晚上能睡觉了，平卧了，咳嗽大大减少。我去听他的肺部没有什么挪音啊，所以这个呢就是痰饮病急性发作的时候，因外感引发的，很多人是因外感引发的啊，但是也有少部分的人呢，他不一定就有外感的症状，也可以出现恶寒乏热的情况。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啊，内有痰饮，天气变化，它这个肌表呢不能够适应这个气候的转变，所以呢造成营卫不利。或者是营卫不和，营卫不利、营卫不和都可以出现恶寒乏热的症状，不一定就要有外感。它天气一转变，它哮喘就发作了，同时就有恶寒乏热的症状出现了。那么这种情况，不论它有没有外感表症，仍然是可以用小青龙汤啊。所以小青龙汤也不一定要找到有外感风寒症状才能够用，只要它咳痰清而白，有怕冷这些情况就可以用啊。所以这小青龙汤是很常用的一条方。